粽子，端午节就要吃粽子嘛。哇，感觉天堂般啊，天堂鸟，是的啊，端午节快乐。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 Bryson。这一次是我第一次拍这类型的 vlog， 所以可能我拍到不专业或者是不好看，但是希望你们不要介意啊，因为我是第一次拍这类型的 vlog， 知道吗？这一次的 vlog 呢，是我和我的一家人去一个马来西亚很出名的旅游景点。朗嘎威，然后呢，这次我们是没有跟旅游团还是我们是直接自由行的，所以我们去到那边迷路，去到那边跌倒，去到那边塔跌下来，什么事情发生？这是我第一次拍这类型的 vlog， 我也不懂要做什么。我现在真的完全没有方向，我真的不知道我自己要做什么。我突然间找到这个，这我也不懂什么。我就把它这样，哦，戴在头了这样，这样会很好看吗？我再去找东西来做一下。我找到这个，哇，超帅啊！我再去找东西来玩。这也是在我桌子找到手套吧，就这样。还有什么呢？哦，这个也不错一下。还有这个，我刚刚到底在做什么？我真的不懂我在做什么。我现在去找我的家人，看他们会有什么反应。神经病！我要做什么呢？多少男子汉，爸爸爸爸爸啦啦，爸爸爸，有多久没说我爱你？熬夜工作又睡不好，我想，OK， 我真的没有东西要做，所以呢，现在我们就。拜拜。现在我们已经上车了，现在我们要前往机场去。我们现在终于到了 KLIA2，KLIA2 也就是我们马来西亚的机场，我们马来西亚的机场也就是 KLIA2，然后呢，这里就是机场。Pintu L 4, terima kasih. 306, agent 306 to Lombok has now been changed to gate L4. Gate L4. Thank you. 我很坏，我妈妈的头发。简单点，说话的方式简单点。刘开香，刘佳怡，刘秀芳。
Passengers boarding 3482 Yogyakarta. Thank you. Passengers please proceed. 耶，我们终于上飞机了，你看外面的风景，白色一片。我们要坐1个小时的车程，我们还可以到我们的目的地。 Whenever the seatbelt to your seat and your on the aircraft are located. They are B exit B. Information card is in your seat pocket. 耶，我们终于到了朗高威，耶！哦，OK， 我们来到了朗高威，然后呢，我们在这里坐了一辆车，这个就是我们的车，嘿嘿嘿。OK。喂，我们终于到了酒店。这样我们来进去看一下。哇，镜子哦！看另外一个我，哇，床啊！冷气，热水壶哦，还有杯面，哇，还有一个镜子。哦。现在我们要前往一个叫 Sky Beach 的地方，所以呢，我们 Let's go。哦，神奇耶！你看啊，你试一下，在这里。哇！哇！